坚持住，马上成功了！东方警察，你怎么了？ 仙战神赤帝女子已经复生，我要回趟水云天。你留在西山，助她化形。我很快就回来。无需你说，我自会用生命守护她。 对吧？忘记告诉你，我见到你师傅了，也知道他住在哪儿。你不是很想他吗？那你就好好找，快快找，等你回来了，我带你去见他，好不好？你师傅也知道本座犯错了，也很生气。 一上来就走了，给你出头了。你们师徒俩的脾气，还真是一点也不一样。你比他温柔多了。小六。 四、五、六，小兰花，你是不是还在怪我，生我的气呀？生了你这么久，你怎么才长出六片叶子呀？ 本座已经知道错了，快点回来好不好？ 今天天气不错，你一定能长出第九片叶子。我去给你接点露水，乖乖在这里等我、啊。